谁家的小朋友啊？ 我才不告诉你，不是叫你别摸来摸去吗？讨厌！哦，不告诉我，我自然有办法知道。还不是我喜欢的，让我猜一猜啊！可别把三公子给吓坏了。应该不会吧？相公，是不是你在外面和别人生的私生子？你在说什么呀？我告诉你，他是李将军的小儿子，叫哪吒。哦，哪吒呀，这好名字，好名字。哎呦，不急，你赶紧去把你娘和小妹接到这里来，他们现在还在东深客栈呢。接进府里。怎么还是小男孩？那师傅，您难道要在这儿住下？我答应了李将军，要好好的照顾哪吒，所以我们暂时还会在这里待上一段时间的。啊，真的？好啊，那以后由我来照顾哪吒好了。怎么样啊？好不好啊，哪吒？不好。哦，好吧，师傅。那我现在就去接我娘和小妹。好吧，我陪你一起去。啊，走。哎哎，相公，相公，相公，你要去哪儿啊？刚刚不是说好了吗？我跟武吉要去把他娘还有小妹接过来啊。不行，你要带我一起去。哎呀，师母，我跟师父我们出去办正事儿，您干嘛老盯着我们呢？相公，既然是办正经事情，为什么不能带我去啊？你刚刚不是说要好好的照顾哪吒？那我拜托你帮我好好的照顾他，行不行啊？相公，你竟然跟我说拜托。对啊，拜托。哎呀，相公，你这可是第一次交代事情给我做啊。那你是不是很看重我呀？是的。你放心，我一定会好好做的。好吧，武吉，我们走吧。哎，相公慢走。师傅，相公慢走。您对付女人还真有一套。你又胡说些什么呀？招手，走吧。不要。来啊，相公，你一路小心啊。天地广阔，让我到哪儿去寻找这位白发艺人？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我没事。来。姑娘。公子，我的脚好像扭到了。公子，我看你走的方向。是不是要去陈塘关呢？哦，是的。我也是要去那儿的，可是如今我的脚扭到了，哎呀，恐怕……可是姑娘，这荒郊野外，四处无人，这……公子，要不然你就行行好吗？带我一起去好不好？姑娘，这……男女有别，恐怕。公子，我只是一个弱女子呀，你要是把我丢在这荒野之中，要是遇到了野兽或者是坏人，那我可怎么办嘛？那好吧，那就由我扶着姑娘走吧。公子，你还真是个好人呢。请问你是？哦，姑娘，叫我姬发就可以了。啊，是姬公子呀，小女子叫红莲。哦，红莲姑娘，那我们走吧。多谢公子。走吧。
大姐。公豹，我让你收集人的魂魄，你都收集齐了吗？放心吧，都抓齐了。这里面有999个人的魂魄。好。把你变成人形，青青，来。大姐，二姐，我们姐妹又相聚了。是啊，青青玉庆，明天我就带你们入宫，把你们引荐给大王。嗯。哪吒，今天师叔要教你如何使用乾坤圈和混天绫。师叔，我很奇怪，师父为什么不亲自教我呀？你师父不亲自教你，一定有他的用意。可是我什么时候才能见到师父呀？当你该见到你师父的时候，我就告诉你去哪儿找他。好，今天我先教你如何使用乾坤圈。看好了，乾坤圈是这么使的。哪吒，该你来试试了。师母，哎，师母，哎，师母，师父现在正在教哪吒练功呢，您现在不能进去。这，闪开！哦，是师母。哎，师母，您现在真的不能。这，闪开！嘿，哎，嘿，哎，哪吒呀，师母，为娘，师母，是师叔母，师母特地为你做了点点心来吃，要吃的了，快尝尝。哪吒，师叔，待会儿练完了再吃个饱。是。哎呀，想吃就吃，别听你师叔的。招娣，相公啊，你的脑子怎么一点都不开窍啊？你想啊，哪吒的父亲就是个将军，将来哪吒也会是个将军，还会跟你练什么功啊？我跟你说，练这些功对哪吒来说是很重要的。这样吧，你先把东西放下，练完功以后我让他吃。不要，我现在就要让他吃，不要妨碍我照顾哪吒。是谁在妨碍我们练功呢？拿着。相公啊，你什么意思啊？你是不是存心想跟我吵架啊？我知道，你看我照顾哪吒你眼红是不是？你有本事在外面生一个呀。不对，是和我生一个，让我可以发挥我伟大的母爱。师父，我师母今天是母爱泛滥，您要不跟我师母赶快给我生个小师弟呗。我跟你说，招娣，我跟你是有夫妻命，可惜没有子息命啊。谁说的？我很能生，很会生的，就是你不行。好了，够了。古吉，你赶紧把哪吒带出去吧。怎么着，你也怕丢脸呐？
我只是不想让一个小孩子看着我们两个人吵架罢了。武吉啊，赶紧把哪吒带出去，半个时辰以后回来。是师傅。嗯，走，咱外面玩去。那好了，现在哪吒和武吉都不在了，该轮到我大声的骂你了吧。你爱骂是吧？你喜欢怎么骂都可以。哎，你这个你，嘿嘿，你还跑，我，你别动，哎，干嘛坐下来啊？哎，累死我了，让我歇会儿。喂喂喂喂，哦，讨厌，你竟然睡着了，气死我了。你看我怎么骂你，我就好厉害，好厉害！我还有更厉害的呢，天官针，变大！哇！喂，哪吒，它既然能变大，那能不能变小啊？当然行了，天官针，变小！哇！哪吒，你还有别的招式吗？当然有了，天官针，走！哟，飞走了？那它一会儿应该能飞回来吧？当然会飞回来了。啊！糟了！啊，让乾坤圈飞回来的口诀，我有两句忘了。什么？你忘了？那现在怎么办呢？还不赶快追呀！啊！哎哎！我越打你，你就睡得越香。你当姑奶奶我是吃素的，今天我就不相信我打不着你。我打！哎呦，哎呀，后面还长眼睛了你！你以为姑奶奶我好欺负的？这个鞋，换上。走了。打着了！哪吒出事了！啊，哪吒出什么事了？反正他出事了，我要去看看。哎，相公，我要跟你一起去。不行。为什么我不能去啊？留你在这里，你有更重要的事情要做。啊，我有什么事情要做？哎，你就留在这里，千万别让李将军和李夫人他们知道。哦，好的。相公慢走。啊，这是我相公交代的任务，我一定要好好的守在这儿。嗯，哦，好像不行耶。万一哪吒真的出了什么事，李将军和将军夫人怪罪下来，我可担当不起哦。不行，我一定要告诉李夫人。哎，姑娘。不行。我实在是走不动了。这，哎，姑娘，我看前面有间破屋子，要不然我们到里面先坐会儿吧。好。嗯，你先在这儿坐一会儿。姑娘，
我去看看这附近有没有水，我去弄点给你喝。好。小子，你身长还不错，只可惜我引你来此就是要吃你。季公子，姑娘，你怎么了？我，你这是怎么了？我被这个东西给打伤了。哦，这是什么东西？别碰我的乾坤圈！哎，你是谁家的小孩？怎么这么没有礼貌？你说谁没有礼貌？你说话才没有礼貌呢！哪吒，你别乱说话。这位公子，不好意思啊。算了，以后孩子要好好管教，别让他出来胡乱招惹是非。啊，是。这位公子啊，我为他刚才的行为向您道歉。武吉，不好意思啊，你干嘛对他那么客气啊？你这孩子，打伤了人，不但不赔礼道歉，反而还这么没有礼貌，你是不是欠揍了？你敢？为什么不敢？你试试看呢。稍安勿躁，稍安勿躁，冲动可是魔鬼啊，公子。哪吒，我告诉你，你要惹事了，师父都会怪到我头上，他会骂我的。武吉，公子。师父，你来了，替我教训他。你，就是他们的师叔。在下姜子牙，不知这位公子怎么称呼？在下姬发。姬发不是喜伯侯的儿子吗？他怎么会在这里？我说，你既然是他们的师叔，就应该好好管教孩子，不应该让孩子自己出来到处惹是生非啊！不好意思，哪吒，你都干了些什么？我没有干什么呀。你还说没有？他师叔，刚才这孩子拿手里这个东西打中了这位姑娘，我让他道歉，他不但不肯，反而还没有礼貌。哪吒，快向这位姑娘赔礼道歉，快去啊！对不起。乾坤圈乃阐教至宝，被乾坤圈打中还能无事？这个女子分明是个妖怪，但不知她是何来历。喂，我说你这个人怎么如此鲁莽？你那一双贼眼一直盯着这姑娘。姬公子，这位姑娘她并不是一个普通人。住手！你这个人放任小孩子为非作歹已经很过分了，没想到你这么大的人竟然在光天化日之下欺负良家妇女，难道这陈塘关就没有王法了吗？师父，他跑了。这位姑娘，她是……姑娘，太过分了！你的武功不过如此，还说要保护人，赶紧回家吧，我们走。回家。真是可恶！那位姑娘怎么走了？她一定是害怕了。她一个姑娘，只身一人，荒郊野外的，脚又扭伤了，万一出点什么事该怎么办？不行，我得去找她。红莲姑娘！奇怪，这红莲姑娘到底跑哪儿去了？希望她平安无事才好。想不到这个人竟然这样担心我的安危，他人还真不错呢。刚才那个人到底是谁？他说话的语气，真是让我接受不了。对了，
要找到他，可以去问陈塘关的守将李靖。好，那我就去将军府找他。可是刚才那个人的法力高强，姬公子一定不是他的对手。不如我跟去看看。不，不行，刚才我被乾坤圈所伤，要赶紧回去疗伤才行。等我伤好了，再去找姬公子。招娣啊，哪吒他们到现在还没有回来，万一这样发生什么事。李夫人，你放心，我相公现在出马，这哪吒很快就回来了，放心放心放心啊。可是这时间都过去那么久了，他们还没有回来。哎，万一这老爷问起来，我该怎么说呢？哎呀，这还不简单呢、啊、你就说娘，我回来了。哪吒回来了。哎呀，哪吒你回来了，我的小宝贝儿。师母，你又不是他亲娘。亲娘哪儿呢？哪吒呀，乖，去你娘那儿啊。不好意思啊，去吧。哦，相公，哎呦，娘，对不起，我让您担心了。不要紧的，你回来就好。对了，你们没发生什么事吧？当然发生了。武吉，师傅，怎么了，师傅？没有。李夫人，还是子牙管教不周，让哪吒他出去了。不要紧的，是哪吒他自己太顽皮了。相公，你怎么去了那么久啊？我还以为你要不归呢。你居然还好意思说我？我不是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不要告诉李将军还有李夫人的吗？你就是不听。我，哎呦，我是怕万一有了什么事情，李将军和李夫人怪罪下来，我可担当不起的。你呀，就是这样。娘。金吒，你怎么了？怎么这么慌慌张张的？哦，外面有一个人说三弟惹祸了，爹听了很生气，叫三弟立即出去啊。李将军，请。姬公子，爹，孩儿参见爹爹。你给我跪下！爹，我让你给我跪下，听见没有？老爷，哪吒到底做错了什么事啊？你要这样惩罚他呀？他自己犯了什么错，他自己心里最清楚。我问你们，这位公子你们可认识？哦，原来是你啊。哎，你说你这个人到底有意思没意思啊？你这么大的人跟这么小的小孩过不去啊？啊，住口。你知道你在跟谁说话吗？这位是西伯侯之子姬发姬公子，你竟然敢出言不逊。放肆！你说他也没什么和我们不一样的呀。这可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你对你自己亲生儿子那么凶，对别人的儿子却这么好，你会不会当爹呀？招娣，住口！
姜子牙，我这么信任你，把我的儿子托付给你来管教，你不但纵容他四处惹事，还让你的夫人、你的徒弟在我这里放肆，你觉得你这么做对得起本将军我吗？贫道自知教导无方，有愧将军所托，贫道愿意向将军请罪。哼，这个时候我不需要你向我道歉，现在我要求你向姬公子道歉。如果是因为这件事情的话，我想将军也太看不起姬公子了。你说什么？之前我已经让哪吒向姬公子道歉了。姬公子是西伯侯的儿子，当然不会那么小气，特地跑到我们这儿来让我们向他道歉。所以我说啊，将军您太看不起姬公子了。不错，哪吒是向我道歉过，但是你却未曾道歉。我？哼，我更不能向您道歉了。哦，你这话倒引起我的兴趣了，你说说你为什么不能道歉？那是因为有道是人上有人，天外有天，还有说不知者不怪。刚刚你跟我交手败在我的手上，那不就是人上有人吗？还有当时您并没有向贫道表明身份，我又怎么知道您是西伯侯的儿子？既然如此，如果我向您道歉的话，不知者会以为您用权势压迫我向您道歉，那又怎么对得起西伯侯的仁义之名啊？你啊，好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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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哎呀，哎，没想到我的相公啊这么会说话，说得真好听，我喜欢我喜欢我喜欢。好了，好，既然你对应如流，我也不敢让你道歉，但是如果再让我知道你们欺压良家妇女，休怪本公子对你们无情。李将军，告辞。慢走。你们都在做什么？哪吒，你今天行为放肆，我要罚你。哪吒愿受爹爹的惩罚。好，那我就罚你跪在地上一个时辰之内不准起来，另外从今往后不准你给我出门。啊，哎，那不行不行的，哪吒还这么小。哎，老爷。爹。老爷。老爷。哪吒，你爹已经走了，快起来啊。招娣，你别再胡闹了。我怎么胡闹了？本来就不是哪吒的错嘛。这都是你的错。我的错啊？要不是你让武吉带着哪吒出去，怎么可能会发生这样的事情啊？话让你一说就越来越糊涂了。你看你，你不是在帮哪吒，是在害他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好，不管怎么样都不能让他起来，听到了吗？听到了。师傅。真是的。哎，武吉过来。干嘛？你听好了，你替他跪下。啊，
为什么呀？什么为什么呀？这都是因为你的错呀。不，我的错？那当然，要不是因为你带着哪吒出去，哪吒怎么可能会砸到人呢？又怎么可能会被人骂呢？总而言之，言而总之，就是你。得，我就知道这横竖都是我的错，反正这事儿都得算在我头上。说什么呢？赶紧过来听哪吒跪着。跪就跪嘛。你起来吧。哎呦，我的宝贝哪吒，疼死了啊！反正有无极帮你跪着，我们早出去玩。喂，你要干嘛你？哎呦！我跟你说，我没让你拿下来，你就不准拿下来，听见没？听见没啊？听见没？听见了。我怎么总这么倒霉呀？是你啊，咱们姐妹俩都好久没见呢。哎呀，你还是这个老样子。哎，对了，你大姐和玉庆他们都好吗？他们都很好，现在正在宫中陪伴帝辛呢，陪伴纣王。这位是？这位是申公豹，是殷商的国师。啊，世姬娘娘你好。世姬，这次我们来是有事相求，想请你帮忙。什么事情啊？我们三姐妹奉女娲娘娘之命，要去灭殷商，但是一直有一个人跟我们作对。哦，是什么人呢？他就是我的师兄，姜子牙。姜子牙，我大姐算出，他应该逃往陈塘关。我想，你的白骨洞正好在这附近，想请你帮我们一起灭掉他。可是这个姜子牙，他是个什么模样呀？他是一个法力修道很厉害的人，现在已经70多岁。70多岁了，那他岂不是已经白发苍苍了？哎呀，没有，他在昆仑山修道，驻颜有术，而且法力高深，看上去也不过20多岁。20多岁，在昆仑山修道。哎，那你同姜子牙都是出自阐教元始天尊师伯的徒弟了？正是。哎，世纪娘娘，你称我的师父为师伯，那你岂不是截教中人？是呀，我师父正是碧游宫通天教主，那这么说我该喊你一声师兄了。世纪娘娘客气了，既然是同门的话，我们就不用见外了。公豹修道尚浅，就称世纪娘娘为师姐吧。哎，我有一件事情不清楚，青青他们是因为与姜子牙作对，所以要除掉他。可是你同那姜子牙师出同门，为何要置他于死地呀？娘娘有所不知，姜子牙背叛师门，偷了师父的无字天书，师父便让我下山捉拿他。没想到那个姜子牙法力高强，我和青青他们三人合力都打不过他。原来如此。看来这姜子牙还真是很难对付啊。难道是他？莫非你跟他见过？我曾经遇到一个法力高超的年轻人，他一眼就能看出来我的身份。可是我也不知道是不是你们要找的那个人。听你这么一说，应该就是他没错。那你现在知道他的去向了？我听他说，他好像在陈塘关守将李靖的家中。老爷，
老爷，你怎么了？我是在担心哪吒这个孩子呀。老爷，哪吒他年纪还小，当然比较爱玩。你呀，会不会管得太多了？不是说我要管他，只是哪吒从出生就和别人不一样，这样的人不是大好，那就是大坏。所以我从小要是不严加管教他，等他长大以后，万一要是惹出什么事端，那就来不及了。你说的也是有道理的。我最生气的就是那个招娣，他总是护着哪吒和我唱反调，我真担心哪吒会被他给宠坏了。老爷，招娣啊，就是太疼爱我们哪吒了才会这样。她呀是个没心眼的女人，只是对于礼数不是太懂。这样吧，我找机会去跟她说明白。那这样最好，否则我是肯定要把她赶出去的。老爷，你不会是说真的吧？我当然不是说真的了，只是江先生他是一个智者，他怎么会选择招娣这样一个女人呢？真是让我想不透啊。或许这就是夫妻的缘分呐、啊、就像老爷您这么英明神武，还不是娶了我这么一个笨女人。怎么会呢？你是全天下最贤良的夫人，我李靖能够娶到你，是我修来的福气。你呀，真是会哄人。其实啊，我最希望的，就是我们全家能够平安和乐，孩子们全都听话懂事，只要是不惹事就好了。老爷，我们的孩子都很乖巧，尤其是哪吒，我相信将来他的成就一定非比寻常。老爷，您就别担心了。小心啊！再喝一杯，裴国王，再喝一杯。来，坐，喝。大王，人家还有话跟你说呢。这个时候有什么话要跟孤王说呀？嗯，臣妾最近感觉身体不太舒服，我问过国师了，国师他说是臣妾的体质不太好，所以国师希望我修心养性，勤练打坐，而且还要休养七七四十九天呢。要四十九天那么久啊？大王，臣妾知道这段日子不能陪伴你，臣妾心中也很难受，不过臣妾这么做也都是为了我们俩的将来啊。大王，你就原谅人家嘛。孤王不是不肯原谅你，孤王只是舍不得呀。这些啊，臣妾我也都帮你想好了，在臣妾不在宫里的这段日子，臣妾就要让我的小妹来服侍大王。小妹聪明体贴漂亮，大王你一定会喜欢的。可孤王还是希望你来陪伴我。大王，只有七七四十九天吗？四十九天之后，臣妾自然会回来陪着大王的。难道大王不希望臣妾把身子养好吗？怎么会呢？孤王怎么会不希望你的身体养好呢？好吧，你就尽管尽心休养，其他的事情你就不用管了啊。多谢大王体谅臣妾。王后是孤王最喜欢的女人，孤王怎么会不体谅你呢？大王，我们俩又不是只做一夜夫妻，大王就放心吧。那这段时间，臣妾就安排我的小妹玉庆进宫陪伴大王。玉庆？这个名字蛮好听的。好，
等他进宫那天起，孤王就封他为玉妃。那臣妾就代小妹好好谢谢大王了。大王，那你就好好休息吧，臣妾先告退了。